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来学习太冲穴的第2个功效。太冲穴呢，除了治疗妇科病，它还擅长治疗泌尿系统疾病。那我们知道啊，这个尿液的正常排泄呢，和我们这个肾的一个气化功能，还有膀胱的一个制约功能相关。那膀胱的制约功能呢，又和这个肝的疏泄功能相联系。那肝肾又同源，肝肾又互生，所以呢，这个泌尿系统疾病呢，主要和我们的肝肾的关系非常密切。那所以呢，临床针对一些这个肝经的功能失常造成的一些这个痨闭呀、漏尿呀、疝气呀，这一类的疾病呢，我们都可以用太冲穴来调理。那例如说我们可以用这个太冲配上足三里，还有我们的关元、气海来治疗这个漏尿，它的效果就非常好。大家呢不妨可以试一试。那同时呢，它还可以治疗疝气。那治疗疝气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结合那个董氏奇穴里的五间穴嘛，因为五间穴是治疗疝气的特效穴组，那你也可以搭着太冲一块来使用。总之呢，临床中呢要把这个，你可以把这个董氏奇穴和传统针灸相结合起来使用，它的效果会更好。我们的太冲穴呢，在我们的拇指和第2指这个指缝中间这个位置，你看我们的这个交接处，它的上5分处是行间，然后呢再往上1寸，也就是这个位置就是我们的太冲穴。太冲呢直刺5到8分就可以了。太冲。那今天呢，关于这个太冲穴的第2个功能，也就是擅长治疗泌尿系统疾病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针灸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